感谢伟大的党，伟大的祖国，在我们人民受苦受难时大发慈悲募集下万帮助我们人民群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八九。最近这几天啊，台湾花莲传出非常多的地震，大大小小来到200多次。那昨天晚上10点跟今天凌晨的2点多是晃最大，来到了6级。而在先前04、03地震被列为红单危险建筑的统帅公寓跟富凯饭店啊，分别下线与清倒。我说的是统帅公寓啊，不是统帅大饭店。统帅大饭店几年前啊已经倒过，被拆掉了，对吧？所幸啊无人伤亡。04、03的时候已经把这两栋建筑列为红单建筑，不然估计昨天伤亡应该不小。而我认为啊，台湾一些地方的建筑设计啊要改善，像是这个一楼挑高，挑得过高，或者是在这个地震带上啊有太多这种大型开放空间，那个承重墙那些墙壁太少了。那我们从这个统帅大饭店、天王星公寓啊、富凯饭店，还有北滨那边附近的早餐店，02、06那次地震，花莲市国军医院旁边那个阿关火锅店，基本上都是斜倒的，是不是就软脚嘛？而花莲又是在地震带上的重中之重，而这些倾倒的大楼啊，又大部分集中在米伦断层上，所以是否能针对在这一些地方哈，我们去看是不是有太多的这种一楼挑高，挑得很高那种，还是说这个承重墙太少，是不是要去检讨一下，要再深入？不然如果下次又来一个地震的话，真的很可怕。而今天凌晨啊，台湾花莲地震冲上了中国微博的热搜，高达1亿6000多万的点击呀。那许多人又开始说，希望解放军去救灾，是咱们人民子弟兵去救援的时刻啊！愿台湾省同胞平安，愿支持祖国统一的人才能平安。所以啊，估计广东、江西这两地发大水哈，造成13+3人的受灾，他们应该都是不支持祖国统一的，对吧？因为按你这个逻辑就是这样。那还有这条啊，亲日的都没好下场，难怪广东会发大水，因为中国是最亲日的国家啊。中国拿走日本无息贷款的金额是最高的，在疫情前啊，也是中国旅客来到日本是冠军啊。那至今啊，你们贷款还没还完啊。你看还有粉红说什么，稳住啊，日本的纸鹤马上就要到达战场了。他其实就在嘲讽我们啦，对吧？你看日本人又要祝福你们了，你蛮可怜的。你应该是那种生病都没有人会关心你，甚至有人不知道你生病了，可能关心你的是你的老板了。哎，你还没死啊？你还没死，赶快吊着点滴来打螺丝吧。难怪你会这么的羡慕、嫉妒、恨，去抹黑别人对你的祝福哈。当然了，这个祝福是不带吃豆腐的哈，不会在那边日本省同胞平安，你们讲话阴阳怪气的。还有更扯的啊，我不愿意再给台湾钱了，你给过多少？说给我们台湾钱了、啊、他们也是抽走拿去买枪买炮，这边指的就是跟美国买嘛。你看他们拿到我们的钱，又把我们的钱拿去买枪买炮，还说咱中国的不好。你看哦， IP 竟然还是来自泱泱大国首都北京，是有人多无知啊。台湾的税收从来没有上缴过给你所谓的北京中央，而上海、深圳、广东作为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，他们有上缴哦，再由中央去分配给各省。那为什么台湾没有上缴呢？因为台湾不属于你中华人民共和国的、啊、不然你跟我说台湾行政机关哪里有五星旗，每次问小粉红这句他们答案都答不上来。再来，你什么时候用中央的身份给过台湾钱呢？像是你拨给四川、拨给东北三省那样，你什么时候拨给台湾？你没有哎、欸。还有来自四川的粉红说，我们台湾啊是不是在搞武器测试？自从西安地铁出事之后，你们洗地说那是碰撞测试啊，现在什么都能说成是测试了。那你怎么不说广东那个是防水测试啊，还有先进城市测试啊？是你是有什么毛病啊你们？而广东发水啊已经3-4天了，中共虽然有报道，但是更多的是正能量，而同时也转发什么杜拜千年一遇的大淹水啊，欧美哪又淹水啦？毕竟啊，杜拜那边是沙漠，平时没有过多的发展这个防水工程，所以突然一个大暴雨造成杜拜大淹水，这个能理解啊。但广东自古以来啊，几千年都是如此，年年这样。有些广东地区一年还要淹2次、啊、一次梅雨季，一次台风季。那中共占领广东70几年，你却没有能力解决淹水的问题。我们不要说完全解决啦，但起码我们从淹到一楼、二楼这个高度，淹到只剩脚踝、肚子、腰间，你做不做得到？你连这个都做不到啊！我们没有说哦，每次来都不能淹水，什么淹到脚踝、淹到腰，没有说不行嘛。我们循序渐进的来嘛。你没有做啊？哎，你们淹的都是灭顶哎、欸。像是在台湾的戏子啊，听我父母辈的说啊，他们那个年代啊，
汐止的房价很低，其实没有什么人要买那边，因为常常淹大水，就是淹的跟广东还有涿州、霸州那样，什么淹到一楼啊，甚至二楼的那种很夸张的高度。但是新建了很多排水工程之后，还有分洪道啊，就没有淹到像中国各地这样夸张，对吧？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些影片哈。中国石化加水站啊、哦，不是加油站。这个啥？这个是谁家的狗哦？是被洪水冲过来这里的。来来来，过来来来。这个跟比狗不凉哎，狗凉，这大的怎么？狗不丢弃了，当然跑开了。我顶多你妈呀！我讲。哈哈。这马来西亚全部的，我们得劝哦，我也不讲哦，真系冇一个。哎，你话。那一天是考试的吗？话唔得，你又唔瞓，你又滴哇滴哇，一手提两手提。从你将个海又将个将个工农技农等，那工地地都执过来咯。这年头农才唔得，不来得。就是台湾到底什么时候淹过这样子？到底是哪一个城市淹到这样？一楼、二楼全部没有，然后连续两天、三天。如果台湾真的发生这样，是一定会怨声载道，全部人都在骂。但是你打开现在中国的各社交平台，都是一片祥和，伟大的人民解放军赞！你看台湾地震了，我们不要捐款给他，不用傻了啦！台湾不用你们派解放军，也不用你们捐款，你们小粉先实质上的。去帮助这个已经被中共统一七十几年的广东地区吧，帮他们募款捐款好吗？帮他们维权，当他们声音发不出来的时候，没拿到善款的时候呢，你帮他们拍影片痛骂广东当地政府或是这个中共中央，你痛骂，然后你就会知道你的下场是什么了。昨天啊，还有一个粉红跑来我的频道说什么广东人给大陆招黑，因为你遇到这点破事，你就默默忍着嘛，不要放什么抖音、快手，也不要流出外网平台嘛，因为你流出来就是给台湾人、欧美人递刀子啊，为什么不淹我就淹你？应该这个粉红是来自北方的，还只说南方一直给他们中国北方拖后腿，你要确定呢、欸？广东真的独立了，中国人均瞬间从13000被拉到10000以下，直接跟南美洲水准差不多，比墨西哥还低啊！而且广东是中国少数有盈余给中共中央财政收入的省份之一啊，它还是缴税冠军哦。你一旦独立出去，广东人均啊，直接15000-16000起，到时候广西啊。江西那些来广东打工的还要缴税给广东国政府啊、哦！到时候你们签证那些核发哦，还有各种旅游税，通通都是你们广东人自己的，不用再缴给北京哦。你们自己发展的肯定比中共发展的好多的，对吧？你也不用缴税养什么东北三省、啊、那剩下的钱你可以做什么医疗啊、社会福利啊？说不定你真的独立之后，你的护照还比中共国好用嘞，去欧洲说不定还免签呢。我们接着继续带大家来看，水上生活，哇，二楼啊！而家系2024年4月22日中午时，一层楼嘅居民咧已经系搬咗上咗安全嘅地方噶啦，政府已经安排咗。咁我哋而家有2-3层楼嗰啲已经系往上。后面好像冇个车呀，咁我拿住手机定要掉下去？超市都浸晒，顺步街又开始发水咯，升得好快啊啲水位啊！晒啦，嗱呢啲市场系你睇做唔到，呢个漏角道口嗰度啊，上船嘅地方啊，之前成个公园嘅设施都系浸晒。哇，就是有些舔共的台湾人总是会拿这个台湾淹水来对比，然后中国很厉害。就是你可以骂台湾淹水，但你不要拿一个真的更糟的国家来跟我们比好吗？然后借由说什么、哦、中国伟大复兴，你可以批评台湾的这个哦淹到脚踝让你很不爽，你可以骂，绝对可以骂，但你不能拿这种淹到一楼、二楼、三楼了，然后跟我们说你看我们要跟他们学习好吗？天
片中的画面就是现在水退下来的情况，水退到我们膝盖位置上了。昨天呢，我们这里最高水位是进了大概1.6米的，昨晚6点多水位就退了3公分。等救援了，有没有艇啊？有没有船的？炸一下。好。来落来帮咯，咁样咯。来落帮埋，好不？老师啊，几严重啊！我系要复饿啦呀！感谢伟大的党，伟大的祖国，在我们人民受苦受难时，大发慈悲不辞，下问帮助我们人民群众。看见人民子弟兵与高官显贵来到灾民探望我们，其实身为中国人的骄傲直接漫出来了。迪拜台湾省还不一定有我们效率高呢，来世还做中国人。好好，太暖心了，祝你下辈子一定还得当中国人。哎呦，你成语可不可以用好一点？伟大的祖国，伟大的党，大发慈悲帮助我们人民，而且还不耻下问，你在讲什么啦？所以跟你询问很羞耻嘛，而且这个成语根本就不是用在这里。我的天哪，你干脆说什么哦？伟大的党啊，名落孙山的帮助我们，乱用成语哎，文革文掉了是不是？好不容易打工的钱啊，又拿去修缮房车一遍，明年啊又被阴影师再把自己好不容易打工的钱啊再去修复房车一遍。中国太会拉升消费跟 CPI 了，难怪中共会说、哦、我们今年的经济成长5-6%了，比美国这种好热的消费还高2%哎。而且过几天啊，说不定又有人要开始拍片啊，倒卖物资啦，善款被挪用啦，为什么我买到的物资上面会贴哪哪哪的爱心捐助呢？为什么寄过去的物资签收的人没有收到呢？哪一个邮政哪一个邮务系统要给我贪污掉呢？而且这次造成大片的广东地区的农地泡水报废，北方做做霸州淹大水啊，有一些收到赔偿款的灾民整理出平均一亩地啊赔了我们9块人民币，中共中央拨款的非常多，但到灾民手上的剩9块钱。难怪啊，各种粉红都想维护中共体制，幻想自己能当上高官，收割下一波韭菜。你们别傻了，你们自己就是最后一代的韭菜了，好吗？今天影片到此结束，喜欢记得订阅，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。我是八宝，下次见了，拜。